天都黑了，看来今天晚上是赶不回城里了。那就在这歇一晚吧。嗯，好吧。花点儿，你的伤已经全好了，今天我们就在这休息了。来，睡吧。哎，花点儿，花点儿，你是喜欢这儿，想要留下来吗？你要真舍不得他，就让他回夏侯府陪你。还是算了，他在天地间活得自由自在，我不能这么自私。花点儿，你要是想离开的话，那你就走吧。真的走了。我绝对不会这么对你，我不会离开你，一辈子对你好。真的吗？可是我要一直陪着小姐。那又如何？你家小姐总不能阻止我报恩吧？又是报恩。我尉迟龙炎千年以来说过的话从不食言，既然我要以身相许，不如我们先交换定情物吧。定情物？你要干什么呀？话本上说，交换定情物的时候，要选一个像做梦一样的地方。说吧，你喜欢什么样的定情物？夜明珠。龙涎香怎么样？还是北海鲛人泪？我不想要你的报恩。当真想不出？会不会我在他心中有那么点不妥？你是对每一个恩人都给定情物吗？当然不是，本座从来没有恩人，你就是唯一一个。哦。所以你还没想出来要什么？不用了。既然你叫流萤，不如我就赠你漫天流萤。光阴用回忆是否只为寻觅着你，恍若所有月明圆缺后是阴晴都只为了你，尘缘似一场花雨，眉目缱绻中枯寂，指尖的瞬息
是疼你一颗泪滴。罗网穿的涟漪随我心，是否只为不忘记你？恍若所有思绪演戏或是被启动，只为了你。尘缘似一场烟影，眉目缱绻中飘零，心之所寄皆属一生而起。好美啊，谢谢。前生今生来生与你相遇在每一个梦里，拂袖缓满天流影，掌心微光，此情此景仍不及我心意的万分之一。回眸不舍离去，此情为你在心上停起，下一世再与你永不分离。前生今生来生与你相遇在每个梦里，拂袖缓慢天流影，掌心微光，谁成亲之前我回眸不舍离去，此情为你在心上停起，这一世我要休息了，愿与你共存天地。我明白，男女授受不亲。你早点休息。我睡了。